2017年，请对我好一点。不会的，2017年不会对你好一点的。2016年对你好一点了吗？2015年对你好一点了吗？你们醒一醒啊！2017年不会对你好一点的。还有2017年的1月、2月、3月、4月、5月、6月、7月、8月、9月、10月、11月、12月都不会对你好一点的。2017年不会对你好一点的，能对你好一点的人，只有你自己。新年快乐。大咪，你说2017年会不会对我好一点？大咪，2017年会不会对我好一点啊？会不会？看到了吗？不会的。2017年不会对你好一点。你看，已经对我不好了。